晨光吧，来来来，我们去汽车站聊这个。我觉得是两个方面的，从记者自身的职责，从记者自身的道德修养来说，应该具备这样一个品质，就是既然你要是做媒体的，那么你作为一个记者，就有责任把这些社会的不公，把这样的一些个重大的冤案，如果你发现了之后，就要把它报道出去，这是我们的责任。这个不是个人的勇敢，是这个职业对我们的要求。我力争做一个称职的记者，遇到这样的事情，我就按照这个原则去做了。当然，在后期随着我退休以后离开了新闻岗位，我不再以一个记者的身份，而我一个人的身份，一个公民的身份，继续来关注和介入这个案件的平反，做了我自己该做的努力，这是我个人的一种选择。如果我退休以后我就可以不管了，那也可能这个事情就没有那么多人去管它。这是从个人的角度来讲，从一个不管是你做哪里的媒体人，都应该有一个这样一个职责，一个责任。这是一个新闻人的一个基本道德。另外一个角度是新闻自由，这个环境的保证，你这样做必须有法律的保证，才是一种合法的行为。如果没有一个法律的保证，那么所有这一切努力不但没有效果，甚至可能构成你的罪状。这样的话，它会妨碍更多的新闻人来投身这个事业。而中国要现在通过了那么多的法律，偏偏没有一个新闻法。记者有什么样的责任，有什么样的义务，有什么样的权利，哪些东西可以采访，哪些东西不能采访，哪些东西可以报道，哪些东西不能报道，没有法律的规定，全靠当局掌权者的命令，没有法律。所以这是中国的媒体不能充分发挥自己的这种舆论监督权力的一个根本性的原因，需要从法治上来建设。没有这个法治，没有这个新闻自由，保证新闻自由的法律，那么所有的这种报道都会成为极大的困难，甚至变成一种灾难性的，会给自己给报道的媒体带来灾难。这个情况应该改变，少不了的。但是我今天不愿意谈自己个人的东西，没意义。但是好处是不管受到多大的打压，我终于顶过来，坚持过来，这才最重要的。你还给我呼吁过，参加过一些活动，呼吁过。其实中国有过新闻法的两次要立新闻法的尝试，但是都中断了。在1989年六四以前，人大曾经有一个起草新闻法的，由胡吉伟先生当时就已经来负责起草这个法律。这个草案出来以后，正好碰在六四以后，这个法律到现在这个草案也没有提交人大，还也更谈不到通过，所以现在还是这种无法无天的状态。